朋友，晚上好。我想我在这里首先简单的介绍一下我自己，我叫 Florence 丁瑞芬。你们看着我上台的时候，手上拿着纸，就知道我一定不是一个专业的节目主持人。没错，我不是今天晚上的节目主持人，但是我今天非常高兴，也非常荣幸的能够站在这个舞台上，因为我有一个特殊的身份。刚才大家在大荧幕上已经看到了粤剧《红楼梦》最经典的唱段《天上掉下个林妹妹》，我是扮演贾宝玉的徐兰老师的媳妇，也就是说，徐老师是我的婆婆。在生活中间，徐兰老师和王文娟老师真的是非常非常好的姐妹，在舞台上没话说了，她们有多少经典的作品，是非常好的搭档。但是在2017年的4月份，我的婆婆徐兰老师过世了，享年96岁。然后在4年后的今天，也就是这个月的8月6号，王文娟老师于世长辞。王老师逝世的这一天，他的女儿跟我通了一个电话，在电话里面用非常嘶哑的嗓子跟我说：“姐姐，徐王这一代的人真的就这样结束了，徐王他们这一代的人就真的这样走了，我真的好想再叫一声妈妈。”我在电话里面跟着他一起哭了起来。但是我们真的是希望他们的艺术能够传承下去，希望艺术的经典能够永远陪伴着大家。今天，王文娟老师的海外弟子乌苏菲将代表海外粤剧联盟的各位姐妹们，首先为大家献上一段粤剧的忠魂曲《记得当年清水塘》，这是烈士杨开慧在赴情场前对爱子毛岸英的一段速唱，以此经典的唱段来告慰在天上的王文娟老师。现在，请出乌素菲，大家用掌声欢迎。
我就上来了。
由于疫情的缘故，所以这次王文娟老师的追悼会呢，我们大家都不能赶回去。王老师的女儿在电话里面告诉我说，去年年底的12月，当王文娟老师知道今年7月1日是我们党建党100周年纪念日的时候，她决定要为毛主席的诗词《蝶恋花》《搭理树衣》谱曲。上海越剧院非常的支持，以最快的速度配器、练唱、排演，赶制出小样。但是当小样完成的时候，送到王文娟老师身边，她已经进入了昏迷的状态，躺在了上海华东医院。他的学生拿着小样放在他的耳边，他突然间好像有了意识，手指微微的颤动，好像在打节奏，然后眼泪顺着他的眼角慢慢地流了下来。如此感人的一幕，所以我们今天再一次的请出王文娟老师的海外弟子乌素菲，为大家献上一首《蝶恋花》《搭理树衣》，仅以此曲，我们大家一起缅怀一代越剧宗师王文娟老师。有请乌素菲。这道神经。